来来来，麻烦哎，这位姐姐来，我们来看一下你的名字。这是都是他们的真正的名字哦。子，许金子，金柱，穿黄色的。金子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这是本名，是长辈取的，爸爸妈妈还是阿公阿妈这些长辈取的。长辈取，长辈可能有受过日本教育。啊，不是，因为小时候拍油漆，拍油漆啊，所以他把我名字呢，就是去问神，因为家里是拜神农大帝。妈妈跟我讲说，有一个金子，再一个是鼠子，所以他就取名说金子比较好写，鼠是鼠你的鼠。哦，鼠子。哦，就只是为了好写，可是念起来。人家会听成是 spin， 对不对？对啊，金虫。对啊，不过现在很好哎，因为现在黄金涨价嘛，所以大家很喜欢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金嘛金嘛，哎，靠到我身边的人，旁边人都有赚钱。哎，金嘛是 OK 啦，但是用谐音呐，国语念起来金子，可能会误以为是精华的金呐。对，因为之前呢，就是有朋友寄帖子给我，是，结果他好真的是写。金子，精彩的金，真的，生气哦！我就不去参加他的那个喜宴了。怎么会写错啊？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朋友写这样子，我们助理说，怎么会有人写这样子，这么不礼貌这样子？哎，那可以问一下你本身工作是做什么呢？早其实是做美容。没有哦，那还好，不太会讲到名字啊。那之前是有一阵子做业务，所以会比较。你好，我是哎，就要说出来了。对，名字有时候听起来不太习惯，可是有时候用的对的话，还是能够扬名立万。像日本有个教授有没有？他的名字叫做龟头直树。啊？龟头直树。龟头直树。那这个特别就以生肖学来看的话，他非常适合。当初他父母在逃难的时候，附近有很多的乌龟。然后又出头，又站在某个山头，叫龟头哦，大家不要误会，而真的日本话的龟头不是龟头，所以用对还是很重要。你好，龟头直树，请多多指教。对对对对，这是 OK 的，好不好？什么长这样子？对对对，来，他给你一个建议啦，建议因为这个名字人家也就运势各方面用一辈子了嘛。因为有时候用到谐音，对你来说也是觉得有点委屈，好不好？以这个字的话。狗本身有贵人为王哦，那狗是土金相生，加分到极，也是好名字哎。啊，这个子是老鼠，老鼠跟狗其实也普通，没有加分呐。啊，其实我给你名字是更加分。好来，你本身来说，因为你本身名字里头哈，我觉得很需要有一个。狗喜欢爬山嘛，山为土。狗喜欢爬山吗？山不是土。我第一次听到，怎么会爬山呢？我天狗吗？哎，他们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徐姐，哎，巴蒂，哎，你，哎，你巴蒂 ，OK？ 哪有狗是都吃？狗喜欢在家里爬。谁喜欢？我狗高喵啊！爬山的，我高喵的，刷电我高喵了，后来后来。因为山为土。给过，给过。山为土，那狗是土相生，这个山我就给你保留。许山，许山，那感觉比较气。气势比较好，高高在上的意思。因为狗喜欢吃肉，那古人那个肉就是月的意思。我说我帮你取这个许三小了。好，是刚好难听哦。你等于说把他的名字融成一个字？你们怎么误解的？那个字是咬还是小？小小，我查过了。小哈 ，OK 哈，那就是狗。你看，狗有肉吃，出人头地。在山中一山为一王的意思，我知道你可能不满意，好不好哈？谁什么可能是一定不满意哦？你要好记嘛，你好记哦，好记为了好记。没有，我是可能现在我是姓名学大师，配合现代的都好记，当然大家对我们印象深刻。当然，三小。跟金子有什么差别？所以啊，有需要改吗？这个山没有差别，才生气。这个山反而含蓄一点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没关系，好，那没关系，那再加码，好不好？其他的再加码，再加码，是对我特别好。对对对，多送你一个啦，傻逼族。因为这个狗喜欢，哎呦，金来了，哎，这个金就是我朋友写的这个金呢。对呀，对呀。那狗是不是要有肉吃？出头为王。对，五谷杂粮是不是有吃有喝，有吃有不愁吃穿，过得蛮好的。那狗是不是日渐壮大，要有器皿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就是日渐壮大，取精益义。哇！求精，真的不是男生的，所以你是让他从求精求义吗？从单数变成复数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跟你沟通，精益求精呢？你要叫我自己求精益就对了。没有，他8月17号，所以他狮子座，你不要惹狮子座老师，算了啦，算了。你的精子都外露，还在乎精益吗？不是，我精是黄金的精，不是这个精哎。我懂了，这个比较高雅了，就改这个了。太高雅了。
不是通的哈，有正名有副名小名嘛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就是许金子还是在啦，然后前面一个许三桥，然后后面挂符金义，对，太长了，别名，然后最后再加一个鲑鱼，还是可以去吃寿司，共鸣就出现啦，对不对？哦，有话题，没有，没有共鸣，没有。双鱼，2月20哦。哦，梦怡哥，你可以找金子。哎呦，这样子很累。对啊，就是小时候大家都有上过健康教育嘛。嗯，上到梦怡这个时候，你就会发现旁边的目光就会看向我这边。哎，那你几岁知道这个跟那个，就你知道它的意思？意义有关，大概在国小的时候。哦，你国小就知道哇？对，第一次叫自己的名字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梦怡。不好说。天哪，这真的是一辈子应该有很多困扰吧？这常常就国小跟国中那时候，其实常有时候被笑到哭啊，这个就是会觉得很生气，为什么会有这个？到底是为什么？他们在想什么啊？哪来的名字？到高中过后，反而是没有健康教育还好，但是有时候广播就会听到，因为我姓郭嘛，郭梦怡念快一点就叫多梦怡，隔壁班就会全笑声，对对对。啊，对，这也是好可怜哦，不行啊！那家里有曾经想过要改名吗？有曾经想过，但是后来其实我觉得交女朋友，然后第一次见你好，我是郭梦怡，不会叫我小郭好。这其实后来想想，其实做工作，因为我做业务性质，对，我觉得印象最深就是有一次我就跟川菜老板聊天，我说你好，我叫梦怡，他就那时候喝茶说啊，那你好这名啊，您老婆该冲低啊。对，那你可以跟我们9号姐姐一起合作，哎，你们都是业务，我是金子，我是梦怡，那我们两个出去做节目一定红的，一定可以啊，应该可以，想改吗？现在还好啦，不会，因为刚刚看过前面几个改，安慰多了。本来要改，本来要改，看到是老师吓一跳。要不要拿啊？看改一下啦。那你也不要难过，因为有些像日本的人，我日本的朋友，他的名字也不见得多好，叫做肛门强。你是认真的吗？你只是梦怡的，他的肛门很强，真的叫肛门强。对对对，哇，那你的名字其实自死地而后生，就一次把它做一个修正，好不好？好，姓他是兔，兔跟这个老鼠是相迫相害。它真的会影响你的爱情跟你的性能力，婚姻跟爱情事业三择一，所以人如其名咯，很可能哈。那这个仪就保留好不好？因为兔子有窝会出头，这个仪就给你保留。这仪哦，对，留哦，还在窝什么仪？但是你也知道，兔吃草吧，没错吧？兔其实是不是需要有个窝？嗯，夜晚的兔是不是更可爱？嗯，所以我这名字给你有草吃又有窝，然后夜晚的兔子更迷人。好，所以就是叫做快揭晓了，叫做郭梦怡。你是把我们的观众朋友当笨蛋是不是？太令人愤怒了。听我解释2秒钟好不好？好好。我把老鼠拿掉了，又给你一把草吃，又有器皿，又有窝，所以他应该要谢谢你的。对呀，郭梦怡不改。好，下一位，第6号，这个看起来很乐观。我的名字跟前面可能可以做个连贯。哎呦，还有连贯，有，1、2、3。陈柏奇是二声吗？二声，是二声吗？这个是奇嘛？对对，二声。陈柏奇，对对，陈柏。只是念起来就是会变成三声。柏奇。哇，你也是蛮享受这个名字的，而且最好笑是他属鸡哦。对，哎，重点来了，陈柏奇，那你这名字经常会被人家笑吧？其实以小时候也是不太知道这个意思啊，这也是到国中，而且陈字还有作用是早晨的晨，对不对？陈柏，千金难买一陈柏啊，家会笑吧？笑是。就是一开始可能刚知道的时候都会笑，可能会取个绰号，就个皮球啊之类的。皮球啊，对对对，对，然后可能久了就感觉就没什么感觉这样子。我大舅舅那时候帮我们想的，就是他可能以前那时候有研究那些姓名学，然后就写了可能第二个字、第三个字给我妈妈去挑，然后我妈妈就去挑了这两个字，挑出来就这样。对，然后那时候好像有一个就是巧克力叫 boogie boogie， 然后棒棒棒啊，可以转的对不对？百吉啦，哦，那真好吃。这是你唱的。百吉的百吉的百吉。重点来了，对，很快哦。
哎，最后还告诉你，好厉害，光洁且有力啊！亲戚就一直叫 boogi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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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子。哦，哎，这样还可以，不是逻辑，蛮顺的，蛮顺的。这所以还可以。来，詹老师你怎么看？基本上我觉得名字如果太招摇的话，老天也会嫉妒。叫圣人，叫圣人，叫伟人，叫什么什么，名不符实。那个会，那个不是孤独，要么就是病痛缠身。哎呦，所以这名字很挑衅我们，这名字太臭屁了。詹老师身体怎么了？老师你不举啊？我连一不举，詹不举。好吧，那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属鸡有没有哈？对，他偏偏要一鸣惊人，知道吧哈？鸡，你看到吗？鸡本身这是不是一条蛇？这是不是一条蛇？鸡蛇三会三合，加分到极致。这是不是土金相生？这个起你一定要用。他已经开始给你一些鄙夷的眼神了。不是的，这个可以用。可以用。那既然我们说要一飞冲天嘛，就干脆就给他一下就好了，叫陈伯起。你说改得更像，不是就是这个直接这个是白话文，这个他是疯子吗？置死地而后生，鲑鱼，你好像很爽，怎么样？喜欢这名有感觉对不对？有喜欢吗？喜欢吗？还不错。对呀，叫老是叫女生叫他会很害羞哎。这个又含一个土 ，OK 哈，早生贵子都加分到极致 ，OK， 好不好哈？就叫伯起 ，OK。好的。怎么当时想改吗？觉得怎么样？应该不需要改。对呀，再傻也不会去改吧？那你的女朋友或是你老婆？哦，没有，都单身。所以说啊，所以说什么？他这个像就这个名字造成这个名字会给女生太多的期许跟期待，搞不好根本就不可以勃起也不一定，压力太大。你不要唱衰他嘛！不是这名字，老天爷会嫉妒。哎，我有一个同学叫黄飞鸿，哎。啊，真的，真的就是那三个字黄飞鸿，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。哦，对，但是很可怜，因为他就是越叫这个名字，大家就越觉得哦，你武功很强，来啊，是不是？很强，就会被人家欺负啊！真是名字真的要好好取啦。对，来，第四号，来，这位我们看一下，他的名字叫做。我们看一下，他的名字叫做细苗印，对，没错，苗印，苗印的印。他乍看没有很难听，苗印，但是他的谐音很糟糕。苗印哦，就是大家念完之后就自己在那边笑，我就说好，没关系。你是马来西亚的朋友？对，哦，没错。小时候因为我用了18年吧，然后在马来西亚因为都没有被笑过，因为中间那个字是四声。就是妙，对，妙印，对，就是，但是那边就会觉得很正常，然后来台湾之后就被纠正那个发音，哦，对，然后就开始有一群人在笑，对，而且他又姓纪，对，所以念起来就是纪苗印，类似，很像，很像，好挑衅啊，纪苗印，哦，是，很像，真的会纪苗印吗？就说你有没有？你不能念同一班的，陈伯奇、金苗印、许金子、郭梦怡，你们四个倒训导出来。于老三的哥哥于老二来找你们。天哪，你们这会不会怪了？然后他说，大家都碰到他名字就开始笑，就是他为了转移注意力，所以他练一个特技表演，要让大家看。你还有特技表演？好，来，就是我的舌头可以舔到手肘跟鼻子，你们可以先试一下。对，你们可以先试一下。没有人舔得到？不可能啊！太难了吧？好，你舔，预备起。所以你是在跟大家打完招呼之后做这件事吗？其实不是啊，大家好，我叫纪淼印，然后这样。就有一个机会之下，就想说试试看可不可以做到，然后就做成功，然后大家就只会记得这个，最对我印象深刻的就是这个动作。哦，为了要让大家忘记名字，学一个才艺啊，这蛮励志的这故事，但反而会更记得你啊。就是你看刚有个那个叫纪淼印，名字怪就算了，人更怪。对，真
而且我的名字也就大家都觉得蛮酷的，像老师点名都不会念这个字，就跳过了，就记，然后我就举手。还有谁没有来这样子？然后我心想，老师是没有念书哦。哦，他好像蛮喜欢自己名字的，张老师。张老师你怎么看这个名字？有的改吗？还要改吗？记忆点不错，他自己也知道。对，那这个水其实老虎属木嘛。那这个水那么多，水木相生是加分的哦。所以这个他们马来西亚对这个很取得很好，取得很好。所以我把你的水还是保留，继续好不好？那么至少这个比这个字要好念，人家不会念不出来。老虎就是夕阳虎、下山虎，晚上的虎最厉害。哦，所以我帮你取了一个叫做。记水多，水多啊，水多，哎，水多很好啊，哎，水多就怕水干了，知道吗？这个很棒，保湿啦，保湿，保湿，好不好？水多。那本身来说，它本身的名字里头有没有哈？我说老虎在老虎身上，节目尾声，在老虎面前，在老虎面前敢怎么样，那是不得了的一件事情了，好不好？所以我说他喜欢丁，又喜欢王，喜欢丁，喜欢王，所以我帮他取这个。哎，王出现了，有没有看到王？王，有没有哈？对，有点不妙的感觉。那是不是丁加一笔丁的丁？丁为火，火木相生，这个毛要保留。OK 哈。然后这个是金长拔毛，不得了了，不得了了，金长拔毛，哇塞，不得了了。我还是秒印好了。不是，哦，在哎，在去在老虎身上拔毛不简单呐。哎，那结婚那天欢迎新郎金拔毛。红色订阅的字样，把它按下去，那就对了。那订阅之后呢，这颗按钮就会立刻像现在这样出现小铃铛。小铃铛，记得这个小铃铛你也要给它按下去，就能收到我们最新影片的通知喽。赶快去